大家晚安。我們今天要搭的班機是首都機場對飛的重要航線哦。我們要搭的是羽田飛往金浦的大韩航空班機，晚上的 K12104。Let's go！ 好，我們現在準備要登機了。我們今天在147的空橋。大韩航空78710是一個非常值得記錄的一個航班跟機型。待會兒上飛機之後，我們再慢慢再聊。今天這趟旅程真的是非常有趣。大家如果看的話，這是我們之前先拍了美國運通的羽田貴賓室，再拍了達美貴賓室。現在這其實是連續同一天的第3集哦，跟大家分享旅行的故事，還是非常的開心的。這是我今天的座位15J。我們現在已經登機了，我們坐在15J的一個靠窗位置。那哇，這登機上來真的是好興奮，好多東西想跟大家介紹，我們一個個來哈。大韓航空78710，至於它為什麼這麼重要，我們待會再說。首先，大家看這熒幕就不簡單了，這熒幕是不是超級霹靂無敵大？我很大一隻，你看起來我人這麼小，這熒幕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巨大。然後下面的腳部空間也是非常的足夠，這個平躺也是完全不會卡腳，非常的舒服。然後在這邊厚厚的機上娛樂雜誌是一定要有的啦。上次我們在神戶那集給大家介紹過，大家有記得嗎？忘記了回去看哦。然後左邊那個小桌板呢，哇，這小桌板空間很大，擺放東西是非常舒適的。然後大家看到這邊有個細節來了，這裡有2個 USB-C 的插座哦。所以新飛機果然是不一樣，它有2個 USB-C， 上面還有一個手機無線充電。你看這個基本上是日航35K 的規格了，非常的方便。像尤其我們要拍攝，我們要充手機，我們要充麥克風，我們要充這個攝影機，這樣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友善吶。然後在後面還有一個這個金屬製的這個門，很有質感。我們打開來看哦。哇，大家聽這個聲音跟這個開法，是不是很有質感？你看這鏡子也好大哦，這鏡子真的超大，超級漂亮的鏡子。然後裡面還有一個收納空間，像這樣真的非常的舒服。哇，這個座椅真的是很厲害耶！等一下起飛我們再關上給大家看一下，這還有門的設計。這大韓航空的78710真的是有厲害到。有驚豔到我，一進來就是非常漂亮，而且這個配色有點星宇航空的配色，我不得不說，不知道誰學誰，就是這種很沉穩的金棕，然後黑色的交換的這個配色，其實是非常漂亮的。我大概看能不能照一下機艙的環境給大家看一下。前面座位大概就會像這樣，我前面剛好是一個空位，就會像這樣，然後我左邊也是一個空位，給大家照一下。所以機艙的樣子會像這個樣子。那這一區的商務艙位置其實是真的看起來很厲害、很舒服、很美麗的商務艙哎。然後一間一間隔間，我覺得這是長榮78710進階升級版，它的格局是一樣的，就正向的，然後一交錯式的格局是一模一樣，但是它多了門，然後配色也更漂亮，螢幕也更大，充電也更提升。這真的非常厲害，這個螢幕真的是霹靂無敵大，哇，這真的是大到一個不得了，這個應該頭等艙的大小了吧？這螢幕真的是，哦，然後也真的是因為新飛機，然後這個就這真的是非常流暢，然後還是可以連接手機的藍牙，手機可以變操作器，對，然後跟上次我們介紹過一樣，它比較弱的應該就是那個遊戲，對，它沒有什麼遊戲的部分。哇，這邊就非常清楚了，太好了，剛好我們就需要這一頁，大家看到了嗎？78710商務艙專席2.0，對，這是我給大家介紹的。大韓航空的話，它這邊就是很多哇，勿擾模式，旁邊的燈自動會變顏色，然後閱讀燈啊。裡面細節很多 ，USB-C 有2個音頻線口啊，無線充電啊，遙控器，哦，還有個電源插座哦，原來躲在這裡，電源插座在下方，哦，找到了，在這裡，
它除了上面有2個 USB-C 之外，還有一個電源插座在下面，然後上面有無線充電板，所以最多你一次可以充4個裝置，哇，真的太強大了。那我上次搭的是這個商務艙明式專席321 neo，在我們講神戶那集也給大家拍過，大家還沒看的可以去看哦。那我給大家說一下今天為什麼要安排這趟旅程，因為我想要給大家介紹不一樣的東西。那因為大韓航空的話，也是我很有興趣的航空公司之一。雖然我不玩天河，但天河裡面的大韓跟法航是我很有興趣的。那大韓其實它的機種非常的多，尤其它之後合併 OZ 之後，它真的是各種機型都有，787、10、78，然後還有像359、35K、777，還有它还有非常特殊的，還有748。全世界现在还有747、800在營運的，就剩3間了，就大韓、中國國航 CA， 然後 Lufthansa LH， 就只有這3間而已。我也一直好想搭呀，因為這種就是不搭就沒有了，只有3間在營運呢。那大韓有這麼多機型，那可想而知它的商務艙、頭等艙也有不同的配置了，對不對？沒錯。先不講頭等好了，等我下次搭頭等再說頭等才對嘛。好，頭等賣個關子，頭等先不說，我們來說商務。商務的話，載體機我們就不用講了，我們看寬體機部分。寬體機部分的話，其實很好笑的是，它的359反而不是最新的，它359的話算是 1.0 版。就是 1.0 版，就是 Prestige 的 1.0 版，一樣是可以平躺的。然後777 300ER 的話也是 1.0 版，也是可以平躺。那還有一個是比較差的是232的配置。那222的配置的話是像日航那樣都有獨立走道，那232是沒有獨立走道的。對，所以反正777 300ER 的商務艙是稍微弱一點。那除非是商務套房，对，那個套房的話222那是沒有問題的。那所以 1.0 版比較弱，套房比較好。然後再來就是359的話也算是小套房，但是真正可以說是 2.0 版的最新商務艙就在787、10，也就大韓航空目前最旗艦、最厲害的商務艙，就是我現在搭的這一款787、10的商務艙 Prestige 2.0 版。对，只有這個機型才有哦，目前其他機型都還沒有引入，所以我這一趟想說啊，既然來羽田一趟要拍 A1。那就順便搭一下大韓，雖然是蠻貴的，但是我覺得蠻值得的。那我覺得羽田金浦這個航線也非常的有意思，跟我們的松山羽田我覺得8-7分像，真的8-7分像。我們之前講過松山羽田的話，就基本上長榮的機型就是海放另外3家嘛，我們 review 一下，長榮787、10，華航是一個破到不及330，然後全日空也是很破788。日航很破788，可能小破789，那長榮的787、10就是海放嘛。那很有趣的是，在首爾的金浦到日本羽田、東京羽田一樣的狀況，全日空跟日航更擺爛，比松山羽田更擺爛。就是日航在松山羽田還有上7879的機會，在金浦788就不錯了，還會上載體機。全日空也是一樣，就是788算最好了，還會上載體機，什麼321啦，什麼日航738，這都會出現，還有什麼767，日航767那個老的要死的，反正就是日籍2家在這條線上更擺爛，對，就有如在松山羽田一樣。那華航的角色就跟 OZ 一樣 ，OZ 的話這一條線就是萬年的老330，所以大韓航空在這條線上用787、10，然後又上了這個商務艙專席 Prestige 2.0，在機種上面真的是海放另外3家，所以它的載客量在這個航線上面也是海放另外3家，因為它這一台飛機應該幾乎等於日航2台載客量了，這可以坐非常多的人，所以大韓航空在這條線上面票價也是最硬的、最貴的，然後機種也最好，对，所以這也是我非常有興趣想幫大家介紹787、10。那想介紹原因就是因為這787、10，羽田金浦當然可以搭到。首爾仁川台北也可以搭到，所以各位台北的觀眾們，如果有機會，你可以體驗一下。我覺得台北到仁川，如果你有看到大韓787、10，請你不要猶豫，訂下去，商務艙超棒。那我們就來解密這個商務艙的旅行嘍，我非常的期待。那我這一趟會搭羽田金浦，然後仁川台北，
那我這2趟都是780，耶，撒花，好開心哦！但是2趟餐食不一樣，因為一個是往仁川，一個是仁川出發。仁川出發的話是可以有那個預選餐的，那回仁川就沒有預選餐，就回首爾了沒有預選餐，所以等下這一餐的話，我點的是韓式的比賓巴，那拌飯。明天的一餐的話會是預選餐，那我們就後面再介紹。所以我會拍機上的這些設施。那明天的話，重複設施我就不拍，但是我會另外獨立拍餐食部分，因為餐食不一樣嘛，所以我想要把等於是飛往首爾跟首爾離開2種餐食都幫大家做一個完整的開箱介紹，然後這個機型的使用方式、平躺的樣子。好啦，那我們就慢慢等起飛嘍。787真的是個很舒服的機種，已經把燈打開了，因為時間其實蠻趕的，其實就是很近，1小時半就到了，所以等一下就要馬上要供餐了，所以我們趕快來聊餐食，否則時間就不夠嘍。這一本上面就顯示的就是從首爾過來，剛剛下午的話它是寫 light meal 輕食，那晚上這個班的話就是正餐回去了。那這班的話餐食有2個選擇，一個是韓式的 bibimbap， 一個是日式的Grilled chicken and seafood skewer， 就是雞肉跟那個海鮮的燉煮東西，然後 teriyaki 就是照燒醬的一個 chili sauce， 對。然後日式的話會有那個沙拉跟麵包，日式應該就是上次我在神戶分回仁川那個樣子的東西，對。那我今天就吃的是韓式，我今天就是點 bibimbap， 對。那這個就是沒得選，就2種而已。酒的話呢，我想跟之前是差不多的。酒單的部分的話，它今天一樣是一個紅酒，一個白酒，然後跟一個波特，我們就用照片來呈現一下。我今天吃韓式比賓巴的話，我應該會配個白酒，清爽一點。那我們剛剛已經分析過，就是松山羽田線跟羽田金浦線其實非常雷同，所以我們就要來超級比一比了。長榮的787的話，上面是有34個商務艙，308個經濟艙，總共342個位置。大韓的話是有36個商務艙，289個經濟艙，325個位置，其實差不了多少，就是商務艙大韓的就是多了半排，然後少了1排經濟啦，大概就是這樣子的狀態，所以其實差不了多少。那這樣的載客的人數在短程線其實是非常的好用，經濟艙的人數可以放非常的多，能夠放將近300個經濟艙，其實以現在的票價而言，是真的是很好賺。787我覺得它是個目前為止很成功的機型，有使用它的航空公司到現在並沒有太多，大韓、長榮，然後新航、英航也有買，英航的787也是全部 Club Suite 新艙。所以可見787因為可能上市的時間是比較晚，所以各航空公司都有配上最新的一些座椅的設備，因此普遍來說787都相當的優秀。對，所以這一趟就是一個全部787的旅程，也順便給大家介紹一下。那我們就等餐食來到嘍。好嘍，我們的拌飯來了哦，標準韓式拌飯，這邊有個這個熱湯。然後有一些小菜，就是白飯，然後這邊有辣椒醬跟這個芝麻油，還有紫菜，另外白酒是一整瓶的 Riesling。好了，那我們就來拌飯來吃嘍。其實我們家的話，就是我媽媽是韓國華僑，所以韓式食物我是非常熟悉的。好，我來吃給大家看嘍。上次跟大家說過，韓籍跟日籍都很重視這個白飯，因為這個韓籍的白飯是好吃的，所以我們就先把白飯這樣加進去。然後我的話，我會把這個小菜也全部放進去，對，就類似泡菜的東西。這個洋蔥我就不會另外放，紫菜我也會放進去。然後再就靈魂辣椒醬了，靈魂芝麻油也一定要。接下來就是攪拌時間了，就拿湯匙開始拌了。
這韓式拌飯在有時候沒胃口的時候吃還是蠻開胃的啦，就像這樣咯。K1的白飯很好吃，這跟日籍有得拼。國泰就真的是白飯就比不上日籍韓籍，日籍韓籍這個白飯真的是好吃。來嘗一口 Riesling。哦，這 Riesling 蠻香蠻好喝的，蠻香的。這瓶 Riesling 不錯。吃一口湯，吃韓國料理一定要喝湯。哦，它的湯是明太魚湯，好喝。我們來試一口它的這個香菇，很好吃。好了，我要來好好享用咯。那下次可以試試看bibimbap韓式拌飯，拌飯是真的是蠻好吃的食物。然後就會像這樣，因為這個時間真的是很短的航程，所以邊吃空姐就會邊來收，跟上次神戶一模一樣。所以我也不要浪費時間，趕快吃，趕快就收走了。我可能先吃廁所部分就比較中規中矩，沒有什麼太大的變化，就一般的航空公司廁所，比常用的780-70的廁所要小，對，然後也沒有什麼鮮花或其他的東西。上次搭321的時候還有一些漱口水什麼的，今天這個倒是沒有，還是前面的廁所會有，因為我來這邊是跟經濟艙交界的，然後這邊還有一些噴霧什麼的，就廁所好像相對陽春了一點。對於機艙這麼厲害來說，這個廁所就顯得好像有點薄弱了。裡面按上了請勿打擾的話，外面的就會變成像這樣子。對，那原本的話應該是像這個顏色，像我後面這個沒人的，像這樣 16H， 這樣是白色的。那我如果按了請勿打擾的話，你看我的15這就會亮紅燈了。這個設計蠻不錯的，一目了然。然後裡面放倒之後就會變成像這樣，對，就變成像這樣，完全一個放倒的一個形式。好，那我們來躺進去看看，感覺起來應該是蠻舒適的。躺進來後，確實這個寬度跟長榮是一樣，是很舒服的。然後這個也沒有卡腳的問題，腳部空間，我現在這樣子抬腿，這樣翻身交叉都沒有問題，這個也是沒有卡腳問題的。對，然後這個左右寬度也是非常舒適的。不過可能因為航程太短，它就沒有給毛毯，這一點是輸給長榮的台日線。松山羽田的話是有配毛毯，是蠻舒服的。那我們現在試着把門關上看看哦。好，我剛剛得到了一個非常爆笑的情報，他說這個門吶，現在不能關，還沒有得到波音的認證。那大韓航空也很好笑哎，他弄了一個門，然後沒有認證，他也就上線給他飛耶。然後替代方案就是門先不要關。所以他說他們現在正在努力跟波音取得這個門可以關上的這個認證，然後才能開放把門關上。所以我剛剛怎麼樣都把門打不開，這太好笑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為我不會講韓文就糊弄我，但是他剛剛講了一副煞有其事，就我是原話跟觀眾講，不是我瞎掰的。他說他們還沒有獲得波音的 permission， 他用這個字，對，就是還沒有獲得 permission， 所以這個門現在還不能關上。但是 in the future。permission 獲得之後，這個功能就可以啟用，所以我們再照一下這個門哦。這個門目前是假的，它還不能被關上。那之後如果可以關上的話，這真的就是一個很厲害的一個 suite 了。韓國人有時候做事真的是蠻讓人覺得啊，就是也蠻有趣的。座椅的小巧思其實還蠻多的，像這個控制燈的部分，我覺得不錯，我試給大家看哦。就是它有3個方向的燈可以控制。那你不同方向的燈還可以控制亮暗，就是燈的這個設計是不錯的。對，然後這邊的話，剛剛講最左邊這一顆就是那個請勿打擾，然後這個燈就像這樣整會亮起來，對，然後叫服務員什麼的。這邊還有一顆按鈕，對，所以這個新機艙的這個設計還是蠻不錯。我覺得它這個配色我是蠻喜歡的，對，蠻沉穩的配色。好了，快要降落首爾金浦機場了。順帶一提，大韓航空沒有給棉被，真的不太行。然後這個枕頭也太扁了，不太舒服。最後就是这個機上的 WiFi 還是要錢，所以這是幾個小缺點吧。除此之外，這個硬體本身真的是很舒適。然後那個門不能用，這真的是太好笑了。我第一次拿到航空公司就是
裝了門，然後說門還不能用的，這也只是好 OK。好啦，我們要準備降落金浦機場了。金浦就跟松山一樣，就屬於市區型的機場，也是比較近、比較方便的。不過我們今晚還是要住到仁川去，因為明天一早就從仁川飛回台北嘍。一樣的機型，到時候再來給大家介紹不一樣的餐食。那這趟旅程就明天要告一段落嘍。回台北繼續努力上班、努力生活、努力玩。首爾的夜景也是很美的。人口這麼多的大都市，而且首爾都是集中式的建築物，所以這個看上去也是真的挺壯觀的。抵達金浦機場嘍。昨天它的7870是新塗裝，今天的7870是舊塗裝，但這一台機齡很輕，所以怎麼樣判斷新舊塗裝好奇怪哦。這一台是才11個月而已。好，我們先來登機。舊版是像這樣藍藍的，新版就換的那個更淺的那個顏色。機艙裡面倒是一模一樣，不過飛台北跟飛東京不一樣，飛台北就有給毛毯了。枕頭的話還是一樣是很薄的枕頭，沒什麼支撐力，不過就多了毛毯。其他東西倒是幾乎一樣。這個是第一個位置，所以它多了一個置物台。那因為機型是一樣7870，所以呢，我就把這個第二段的餐食把它擺上來，給大家做個介紹。這個是仁川到台北。那順帶一提哈，大家看到我現在坐的位置，仁川出發的話就會給毛毯了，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為仁川到台北的距離比仁川到東京長一點。但其實也只有長一點點，所以我還是對於昨天晚上羽田到金浦沒有給毛毯，我覺得蠻奇怪的。那今天仁川到桃園就有給毛毯了。那因為機型是一樣7870，所以我們就來看餐點部分。仁川出發的話，就可以在網絡上預選餐了。那餐單的話有西式的選擇，有個燉牛肉啊，那也有就是韓式辣醬海鮮的選擇，中式的選擇。但是這個看起來最有特色，給大家介紹一下。這個是烤肉飯為主體，旁邊這個呢是一個涼拌的東西。那這個東西可能台灣人比較少見，這個的話它是用松樹的汁液去做的東西，這叫totori。然後韓國人一般都像這樣吃，就是涼拌菜。對，那這個就是聽說就是他們以前比較常吃的一種食物啦。那前面當然有一些小菜呢，另外就另當別論。所以這個主體是烤肉飯，然後配上這個松樹做這個涼拌的這樣一個搭配。那我們來吃吃看嘍。那烤肉飯的話，韓文叫做 bulgogi。对，那所以這個 bulgogi 烤肉飯，我想這是一定沒有問題。我先帶大家來嘗嘗這個松樹，其實我不是很確定中文要怎麼翻啦，就是韓文的話叫totori。這個我在韓國有吃過一次，但是在飛機上面吃到的都是第一次。它的口感就是說不出，通常是這樣切條，一條一條的，在市場也常常會看到像這樣子東西，本身沒什麼味道，所以就要搭一些東西吃。有點淡淡的松樹樹葉的味道，然後涼拌這樣一起吃，就是在市場有時候會吃到，就是一種小菜，通常都是像這樣涼拌，配合其他東西一起吃，像這樣，配合這些泡菜一起吃的話，它變就是一個像果凍的口感呢，本身沒有什麼濃郁的味道，就淡淡的，所以給大家介紹一下嘍。那這烤肉，我想一定是好吃的啦，烤肉。那韓式烤肉一定是好吃的。大韓的餐點我覺得還算不錯，白飯。大韓的白米飯真的是好吃，真的好吃。泡菜，還有這個今天是有這個蓮藕。我們倆是一口紅酒，上一趟搭白酒，我們今天搭紅酒，兩種都喝到了。就剛好這次很巧，兩段都是7870。所以就變成是一個是往首爾，一個首爾出發，所以兩段餐食也不一樣，就放在一集，讓大家看一下大韓航空的餐食全介紹嘍。好嘍，那因為我們第二段的飛機狀況跟第一段的一模一樣，那我們就多一個毛毯跟大家說一下。仁川回台北是有毛毯，然後羽田到金浦是沒有毛毯。餐食介紹完畢嘍。好了，
那這是我們這一集的飛行記錄就到這邊。好，那我們就下一集飛行再見嘍，再見嘍，拜拜。希望下次可以達到大韓頭等艙。這貴賓室很大，而且很美，所以浴室的話採用這樣高科技的排隊方式。大韓真的有企圖心哦，跟合併韓亞航之後，確實把各種服務都做得越來越好了。